这种户外的神器。猛士 M， 哇，这个 M Hero， 这设计的棱角分明。看一下里面，大致能看出里面的设计没有特别的那种工业的感觉啊，也是比较民用化的。然后看一下尾部吧，尾部的感觉哇，很 strong tough， 看，非常的强壮，有肌肉感、线条感，非常的，是键盘这里其实非常的线条啊，肌肉，适合那种重度的越野。卡钳，红色卡钳，包括它的